炸营养课堂，让生活更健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路飞。今天我们要讲的是，同样是吃蒸梨止咳，为什么功效差那么多呢？大家都知道，梨和川贝是很好的搭档，可以起到润肺止咳的作用。但是有些人吃了川贝蒸梨之后，不仅不见好，反而咳嗽越来越严重了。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着凉后的咳嗽属于寒症，而梨和川贝都属于寒性。虽然经过蒸煮之后，梨可以由寒性转成平性，但是川贝不会，还是寒性的，所以越吃咳嗽越严重。川贝蒸梨呢，比较适用于那种久咳无痰的肺热性咳嗽，也就是上火了、嗓子发炎引起的，就是嗓子里感觉有一点痰，但是怎么都咳不出来。这种情况下，用川贝蒸梨一起吃才是对症下药。不过呢，大多数人在咳嗽的时候痰会很多，这种情况下，如果用川贝蒸梨，痰会越润越多，咳嗽也就会没完没了了。所以说咳嗽痰多的时候，千万不要用川贝蒸梨哦。那用什么好呢？我们可以用杏仁来代替川贝，跟梨一起炖。《本草经集注》中记载，杏仁味甘性温，入肺大肠经，可以起到止咳祛痰、平喘润肠的功效。所以用杏仁蒸梨，不仅加强了止咳的功效，还有助于祛痰，非常适合咳嗽痰多的人食用。咳嗽痰少用川贝蒸梨，咳嗽痰多用杏仁蒸梨，你学会了吗？好了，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了。大家还有什么问题的话，不妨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们。同时，不要忘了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账号“爆炸营养课堂”，来学习更多的健康知识哦。拜拜。